容貌焦虑，还有财富焦虑。自己的伴侣有的时候也会无形之中给你造成这种焦虑。那么拿我自己的亲身经验来说，你们现在看到我的这个样子真的是已经进化了几百年变成的样子。在这里稍微再重点提一下，不是我想要谈很多次恋爱，别人抛弃我的很大一部分原因，长得难看，没有别的女的有钱，好吧，基本上就是这两点。我整体上来说，我这个人皮肤就不是很好，纹路很多，手很粗糙，看到其实我的鼻子并不是很挺的，就是我是有鼻梁，但是我是没有山根的，所以呢侧面再加上有点嘴凸，就很容易形成侧面像星星的这个感觉。龅牙是骨性的，也就是说如果我不去动那种手术的话，光戴牙套我的嘴巴是缩不进去的。然后呢我这个嘴巴经常被别人骂，哦，你这个女人嘴巴也太大了吧，怎么会有嘴巴这么大的女人啊，你的嘴也太丑了吧，你的嘴好歪啊，诸如此类。这个梨形身材就是上半身看着挺瘦，但是下半身相对上半身是胖了一点，腿比较短，然后小腿就比较粗，就是家族遗传是这样，我妈也是这个腿型，我外婆也是这个腿型，就这个腿就是萝卜腿，不好看。大家肯定就会很好奇，既然他们嫌弃你那么多点，为什么还要和你在一起呢？对呀，是啊，我也很想问这个问题，还会把你跟别人做比较。就是以前有一个男朋友就说，你看人家嫂子腿多细，为什么你的腿就不能像别人一样那么细呢？哎，你知道吧，其实有些女生她的腿细不细真的是天生的，像我们这种下盘比较稳的天生就是没有办法。他们嫌弃完你的外表之后，又会嫌弃你不够别人有钱。这个不够别人有钱指的是什么呢？爱马仕没有别人多，爱马仕你都是普通皮，别人都是鳄鱼皮。梵克雅宝为什么你只能买得起基础款的全钻？你看别人戴50万的表，为什么你只能戴10万、20万的表？为什么别的女的能开法拉利，你只能开保时捷？比如说你看别人为什么能住中粮海景，住汤臣一品，你怎么只能住这样的房子？或者呢，有的男的一开始觉得，哎呦，你各方面是蛮好的哦，不错的哦，跟你在一起。比如说举个例子，你的价值是100块钱，他一开始是因为你的那个100块钱跟你在一起的，然后呢，在跟你的这个交往过程当中，发现这个100块钱其实好像也不过就是这样，因为他习惯了。然后呢，他看到了那个1000块钱的，他就会觉得我明明遇到了1000块钱的，我为什么要跟那个100块钱的在一起呢？然后我就变成了那种男屌丝的心态。换个词，曾经被拜金女受过伤的男人。OK， 好，这个表述比较精准。哎，所以说真的，那我之前开玩笑说什么人民公园相亲角，男的对女的要求也很高。你现在你们知道我为什么会说这样的话吧？我一直以来呢都是被放在天平秤上面。天秤啊，好吧，天秤，天秤，天平，我自己也是天秤座。哎呀，哎呀，就是你们不要来纠结这个读音，我真的现在发一个什么视频，就是啰里吧嗦废话一大堆，就是怕我一句话你们误解了，人家要说来，你肯定想要找一个高富帅，你肯定要怎么怎么样，哟，真的是冤枉，我从头到尾没有找到过高富帅，高富帅呢看不上我，高富帅喜欢那种网红脸，就是校长喜欢的那种啊，懂了吧？我不是啊，好吧，而且我年纪大了，不会有高富帅喜欢我的，你们放心，就是那种工薪阶层。这是高富帅吗？这明显不是高富帅，对不对？所以什么容貌焦虑啊，我不光有容貌焦虑，我还有财富焦虑，所以怎么办呢？来新加坡上海。